啊，大家好，今天是周日，2020年5月31号最后一天，北美时间，比中国晚16个小时，17个小时，16个小时，大概哈，计算方法也很简单，就是加3减3，大家看一看北美时间和北京时间的时差就知道了。我一边走一边拍摄一下咱们加拿大温哥华华人这个区，叫 Richmond 列治文这个区。跟我们他们老弟群主配合介绍沟通，北美和咱们国内的信息吧，大家交流一下。拍视频的目的主要是为咱们广大的群友，咱们他们老弟哈，为咱们广大的群友粉丝介绍一下北美和中国的生活和工作好大的不同。刚才我在一个国内的群里就遇到提问，说你们在国外的这种文化听说很落后啊，你比如穿个裙子啊，可以过来，现在还是绿灯，大家看这个手势，哎呦，变成红灯了，我赶紧走啊。现在这个人走的是个白灯，就是行人可以走。这边都按规矩了。刚才说文化啊，好大的不同，因为这边人少嘛，抓不守规矩的人也容易，没有信誉的，比如欺骗、欺诈，在这边还是有吧。你比如现在利用这个网络。但是真人就是真枪实弹的来欺诈，这样的少，因为一旦抓住了以后，他的信誉不好了，信誉不好了，到哪里去，到银行都不给你开户了，是吧？所以这边呢，就是法律森严，大家按规矩办事儿呢。这是我教跳舞的 Comedy Center，我喜欢跟老外跳那个休闲拉丁舞，大家可能听说过啊，骚洒、马恰达、马人给、陪宗巴，这是咱们中国人开的一家餐馆，也是满大街都是了。好吧，想入群的就加我啊，我是群的管理员，我们群主是 Tom， 我的微信号 TJ。天津的第一个字母 WANG 姓氏2003 TJ WANG 2003，这个是 Marant 希尔顿吗？要经过身份验证啊，语音验证，这样为了群里边交流的安全和公平，好吧，谢谢群主帮我发出来。